例的确诊个案，第9例的确诊个案。那第9例的确诊个案，他是在27号有症状，28号到医院，然后也是一个通报的病例。那我们今天验出证实是阳性，的个案。然后他最主要他还是跟着他的先生，是在武汉工作，先生在武汉工作。那回来之后有些微的感冒咳嗽，所以在前段时间我到医院去看诊，那照过 X 光没有肺炎的情况。那在那个时候我们的定义大概就是通报的定义就是有武汉的旅游史，然后加上要有发烧跟我们的呼吸道的症状，三者同时并列才是我们的通报个案。在那个时候是这样。那因为这样子讲，所以没有进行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那个病毒的筛检。但是呢，他也很快就痊愈了。那在这里面他的太太也因为这样子受他的感染。所以这个案子我们还是定义在家庭群聚，定义在家庭群聚。当然，从这个案子跟这几天的新闻跟国外的一个情况这来看，那专家们也高度的，就是说指向说未来这个没有症状的感染者，应该是有一定的比例，所以相对的它也是一个轻症的情况。